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白。今天我们来看短篇同人漫画，这作品是由很有才菜果实蘑菇绘制的哟，很推荐大家去关注他脸书主页的。那故事开始喽，嘣！今天的故事是从一个没有风雨交加夜晚开始的。我们的星座狼大哥正在一边像呼唤小宠物般的找着他的炭治郎。呜呼，造门少年，造门少年，炭治郎。而在这看不清的夜色中，星座狼正好被一旁正在抖动的可爱背影吸引住了注意。哦，你在这里啊，走吧，该回家喽。哎呀，我家的炭治郎还真是可爱呢，不过感觉比平时更加毛茸茸呢。哦，星座狼。等一窝座回过神的时候，那时已经是早上5点半了。让我们一起迎接早晨的太阳吧！哈哈哈哈！嘣！下一个故事是从刚处理完例行公事回来的炭治郎和三爷开始。好，等我们报告完，然后炼狱先生。哦，造门少年。不对，手这边要再抬高一点。炼狱先生，这样很痒。这样的画面对于全程被冷落无视的三姨来说，可以说是又酸又臭的。救命啊，现在是在把我当空气，臭情侣。啵嘣，这是我以为我睡醒时的样子。但实际上早上了，起床，超有精神。有人留言说，炭治郎如果睡在隔壁的话，会不会被星座狼吓醒的瞬间下意识给他来个头锤啊？不知道在看着这视频的大家起床时又是怎样的呢？以上就是这一次内容啦，可以关注菜果实蘑菇脸书主页，小伙伴看完记得订阅频道和分享哦。那我是大白，我们下次见咯。